小爱同学水立方加湿器，源自细腻，空调机救星，素雅外观，化繁为简，点缀生活，大容量，大物量，横扫干燥，轻音设计，不打扰敏感耳朵，享受生活与工作，圆满夏日，酣睡中滋润你的每一寸肌肤。水用干后会自动断电，使用前打开盖子并倒入清水，将棉棒放入清水中浸泡，并反过来装入。打开开关即可使用，操作简单，超大容量，长效滋润。小爱同学水立方加湿器。